焚火的季节到了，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很多朋友会问到说，哦，我今天想要开始玩火，或者是我想要开始焚火，可是我不知道到底要怎么入门。玩火还要教吗？应该不用吧，对不对？大家会常问到的就是说，焚火的木材到底要怎么弄？因为我不能烧木炭就好嘛。但我跟你讲，烧木炭它没有那个火焰的感觉，是烤肉在用的，好不好？哦。但我跟你讲，木炭其实它有一个好处，用木炭放在一点基底，烧火的这个燃料或者媒介，也是可以啦。但一般也不会这么做啦，好不好？我们一般来讲的话，现在很多露营用品店都有卖这个木材，而且现在的选择其实蛮多的。像我今天带的就是柳杉杉木。木材有分两种，就是有分软木跟硬木。像杉木就是属于是软木，它的木质比较松，所以说它会比较好烧，但是相对它会烧比较快。那另外一种就是龙眼木，那龙眼木它质地就非常坚硬，那它可以烧比较久，但是相对它比较难起火，所以也比较难劈。今天假如说你想要体验一下劈柴的乐趣，你就选择杉木；想要就是烧的比较久一点，你就选择龙眼木。那其实我会建议啦，就是你去买的时候，你可以买两种，你可以先用杉木去做起火，然后后面再加龙眼木，就是可以烧的比较久，不会说你。那这样我不知道买2箱。对啊，没错啊。这个冬天其实你用的也不止2箱，通常都烧好几10箱，对不对？那你就先各买个一箱放在家里，然后你可以配着用。用我这个袋子，那这时候这个袋子就很方便，你可以装一些杉木，装一些龙眼木。然后用这个袋子带出去，我觉得就非常棒。那你像这10公斤，其实你这样慢慢烧，烧个1个晚上，算蛮够用的啦。木材的选择，我觉得你可以去露营用品店买，但是还有一种，早期在露营的时候，露营用品店它没有卖那么多木材，或甚至没有在卖木材，我们就是都会带锯子、刀子去这个营区，如果有这些倒木或是枯木，我们就会把它拿这些木材来烧，或者去营区附近捡这些枯木来烧。那这个也是一个方法啦，搭配一些购买的，然后搭配一些营区捡的，好，那我觉得这样子也是非常好。所以营区捡的那种大部分都很湿哦，因为它就是在户外嘛，那所以说有时候下雨啊，或是湿气重啊，那它的这个柴其实就是会比较湿哦。那我觉得就是你也可以混着用啦，这个就等一下会讲到另外一个，就是大家也常常问到说，为什么我这焚火的时候烟这么大？那烟那么大，到底焚火有什么乐趣哈？其实焚火它是一个仪式感，或是说它也是一个乐趣，可以取暖、看火、疗愈、放空的一个活动嘛。烟不要那么大的话，有2个办法。第一个就是露营店的木材，那通常那些木材都蛮干的，然后所以说它烧出来的这些烟就会比较小。然后呢，这个焚火的这个焚火台你也可以稍微的挑选一下。有一些焚火台其实它的燃烧效率比较好的话，它的火可以烧得比较旺，是你的烟就会比较少。木材挑选，然后焚火台稍微挑选一下，那这样的话你烧起来就会比较烟会比较少，比较愉快一点。木材现在在市面上，我记得可以买到的大部分也就是龙眼木跟杉木。焚火台这么多种，这样子是要挑哪一种？我觉得第一个焚火台买那个我们叫称作为焚火网那焚火网一个很超便宜的，一个就400多块，就是一个网子，然后下面有一个10字的支架。那这个焚火网其实就会非常的好用，然后它也很便宜，所以你今天就算你今天玩一玩，你不想玩了，或者是弄坏，其实你也不心疼。焚火网也是早期在焚火的时候会入手的一个道具啦。第一个轻便，第二个便宜，然后再来就是它，因为它没有这些围的这些围栏所以说它在烧起来的时候，它的效率是蛮好的，就是它4面8方都可以有空气。所以这样的话，我也不用特别去挑选木材，因为有些木材太长了，这个焚火台不见得放得进去。其实可以放到40公分，其实都没问题所以说它的这个容量也算蛮大的。新手的话，你也可以考虑这种焚火台。
那如果你今天想比较进阶一点，或是说你希望它燃烧的效率会再好一点的话，其实我跟大家分享，我这样子用几个焚火台下来，就有几个通则，大家可以在挑焚火台的时候可以去注意一下。就第一个，你要火烧的旺，就是它对流要好，所以你要去看它的这个焚火台设计，它在底部的部分是不是有做好它的这个进气的设计，让它的对流比较好。因为很多焚火台，它可能这样子下来，或是这样子下来的时候，它下面的进气孔其实非常少，或甚至没有。那只有上面可以进气而已。那像这一类型的焚火台，它用到后面的时候，它的碳就是它的灰全部都会积在它的下面，所以你的火会越烧越小，因为全部都是积碳，下面其实都烧不掉。那这类型的焚火台燃烧效率就会比较差。那你去看有些的设计，它的下面很多的进气孔、很多的洞、很多的通风口，这个进气就会比较好，所以它的这个对流就会非常好，那它的烧起来就会非常旺，它下面也比较不容易去积木炭或者是有积灰的现象发生。所以你去看有一些是这种圆形的，或者是这种六角形的，一片一片的嘛，然后它的从上面到下面，它的这一些上面全部都是进气孔，都是洞。那像这种焚火台在烧，它的燃烧效率就会非常好，上下全部都是很通风的，那烧起来就会特别旺。那种有烟囱的嘞？有烟囱的那个是柴炉啊，所以那个不是焚火台，那不是焚火台，那个叫做柴火炉或者是叫做柴炉。那它有烟囱的用意就是它要让烟往上面排掉，它是适合在比如说帐篷里面使用。那可以把烟排掉。柴炉在烧的时候呢，虽然说如果你在户外使用，它的烟可以往上排掉，它的火全部都被炉体包覆住了嘛，它没有明火，所以你不会很直接感受到这个火的热度，而是透过这个炉体去散发出来的热度。所以你今天在户外使用柴炉的话，效率就没有那么好。因为你要把它的炉体烧得很热，你才会感受到一丝丝的热度。而像我们这种焚火台，它的明火直接接触的话，你就会感觉到它的热度是非常非常好的。这个使用上的情境，还有使用上的这一个位置不一样，就是要用对东西，不然你会觉得非常的难用。我有一件事情一直很在意，你一直在像在吸鸦片的那个棒子啊。你到底在吸什么？这不是在吸，好不好？这个叫做吹火棒。我那时候想说焚火的时候要用吹火棒，其实我百思不得其解。我想说奇怪了，就用那个电风扇吹不就好了吗？为什么要用吹火棒？你用电风扇吹的时候，它下面可能很多灰，那你今天这样大面积吹下去，可能整个灰都站起来。然后第二个，你没有办法放非常近，因为火很烫，放太近，你那个电风扇就会融掉。就是针对没有火，或是你今天想要让它燃起来的那个点去做吹的动作，你只要用这个吹火棒，你可以深入到针对那个地方吹下去之后，那边的火就会上来。你用过这个吹火棒，你就知道我在讲什么。所以说，大家如果喜欢玩火的话，你可以准备一支吹火棒，去体会看看我讲的是不是真的。吹火棒它不是只有好玩而已，它还确实有它的功能性在。你可以针对火熄掉的地方，针对那边去做加强，然后去吹它，它的火就会上来。真的很好玩，很神奇。但是呢，要注意的是吹不是吸。我有一个朋友，上次拿给他玩，他就这样换气的时候嘴巴没有离开，这样吸到烟整个呛到。所以大家在玩这个时候要小心，好不好？好，我跟大家分享一个重点。今天大家焚火的时候，一定要去注意一下草皮。这个防火垫我用了3层。我第一层是用防火垫，第二层我用了一个铝箔的，然后我上面又再放了一个防火毯。我的这个焚火台它有架高，不会去伤到它的草皮。这个防火垫大家一定要准备，是非常重要的。那不然的话，你的这个火星或是你掉下来的屑都会去伤到草皮，所以有个好的防火垫，我觉得是非常必要，而且非常必须。我这个方式其实我是参考日本人的方式啊，因为我之前铺一层的话其实是不够的。那我看到日本人就分享说，第二层可以放个这个铝箔的，这个热往上去反射，那它的这个热度就可以不会一直全部传导到下面去。那我在这上面又再放了一层，所以我放了3层，基本上这样子在使用的话是没有问题，是 OK 的，就可以保护到草皮。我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个为什么要焚火的一个原因，好不好？我记得之前有一个 YouTube 影片点击率非常非常高，然后不知道观看是上亿几次的。那它里面到底在放什么？我跟大家分享，就是它在放火焰燃烧的过程，就像这个画面。
然后点阅率超高。那这个医学有报道过，就是有做过研究，就是你听这个火在哔哩吧啦的声音，还有它你看火在燃烧的这一个过程，是可以帮助你心灵上的抒压，缓解你的压力，叫做疗愈的火焰。烽火台真的不是说越贵越好用啦，真的就是其实你还是要看它的设计。然后很多人问说，这个烟很大，为什么还要烧火？因为你在冬天的时候，大概5、6度个位数的时候，10几度，其实在户外啊，你就烧个火，然后呢，好朋友围着这个火，然后聊天喝酒哦，那我觉得这个是非常舒服的一件事情。那当然啊，就是有些人他就对烟很敏感，风从哪里吹，其实你也不晓得，大家就互相体谅一下，没玩火的体谅一下玩火的，然后有玩火的就体谅一下没玩火的。接下来就是焚火的季节啦。好，那我接下来就是会使用各式各样的焚火台去开箱，然后去买回来尝试。那我在后面有机会的话，我会再陆续跟大家分享哦。那我用的这个焚火台，它的优缺点，然后呢用了什么不错的，我也会持续跟大家分享。好啦，那我们这集焚火影片就到这边哦。那喜欢我们的影片，记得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哦。那如果你对今天的这个焚火台还有什么问题不清楚的，或我们没有讲到的，都可以在下面提问，或是在下面补充来跟我们做讨论。我们这一集的这个焚火台分享就分享到这边，希望大家接下来焚火的时候可以有一个美好的焚火季节。OK， 我们就这样子喽，拜拜。好。